的花筒放反了。重来。看着不较真一口就是魂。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小刘。关注我们动态的人啊，可能都看到我们之前啊去了长沙，跟一个美食区的 UP 主，大家都叫他 B 站那个什么杰什么一的那个，哎，对，就那个 UP 主。这个弹幕打一下提醒我一下啊，当时啊有点小激动哈，那紧张的这个小手啊就这个哎不知道要放哪，结果就放在他身上了。我在留言区也看到了好多人在提醒我这个手。哎呀，观众老爷们，我错了我错了，大姨还是你们的大姨，杰姨还是你们的杰姨。对了，另外告诉你们一个秘密啊，来靠近点，只让你自己知道啊。跟我们视频里边的这个完全不一样啊，绵羊真的好瘦瘦，感觉身上没肉肉。叠词词恶心心。当然啊，我跟绵羊面基也是带着任务的啊，同样作为美食区的 UP 主，为什么人家就能做到全网的几千万粉丝，而我们就只能做到几十万？到底是什么让我们差距这么大？绵羊也接受了我们的一个采访。另外啊，结尾有彩蛋，绝对是全网独家的。最开始我只是单纯的记录自己的学厨过程，感觉自己更像是一个菜谱吧，比较像工具书，不是很有个性。后来就慢慢的添加了一些个人的喜好还有情感的因素在视频里面，直到现在网友说我放飞了自我。你藏着内线，想吃鸡。我觉得这是一个过程，就好像是交朋友一样，观众就是我的朋友。可能刚开始的时候我们有一点生疏，有一点拘谨，但是久了以后就会慢慢的了解到每一个真实的绵羊。我不敢做嘞，我到现在都拉不出一个花。在你的推荐下，我买了那么多的设备，但是到现在我还停留在自娱自乐的阶段吧。我太难了。我觉得这样也挺好的，我反正就每天自己做一杯，就是一个业余的咖啡爱好者。这个没有统计过，我一般发布完视频的当天会待得久一点，平时的话主要还是在拍摄和剪辑。我觉得自己应该跟用户的平均时长差不多吧，就是每天75分钟。这个每条都看还是没有办法做到的，但是我会不定期的看私信，也会不定期的去回复私信。其实也是会有的，虽然我是一个比较乐观的人，但是现在要保持住视频的质量还有更新的频率，其实真的不是那么容易。我觉得焦虑它也并不完全是负面的情绪，有的时候有焦虑它才会有动力。我在2019年的时候发过一期视频，结尾就有鼓励大家来做 UP 主。像我现在身边有些朋友，他们也有这个想法，但是总是有很多很多的顾虑。我不知道他们在怕什么，难道是怕做了没人看吗？那既然都没人看了，你还怕什么呢？虽然现在才过去2年，但是整个视频行业的规模和发展已经跟当时完全不能同日而语了。如果你现在来做 UP 主，我希望你第一不要急着赚钱，第二要相当热爱这个行业，第三你要有异于常人的创作能力，或者显著高于同行的知识储备或者是信息来源。要记住是显著，不然呢还是不建议来做全职 UP 主。准备了一个特别节目，就是让绵羊大姨看他在2015年的时候拍的第一期节目，看他 reaction 到底是什么样子的。哦，那个是叫 Shape Hoho。哎，后面才改的名字。第一次在白熊咖喱餐厅尝到这款芝士丸的时候，哎，这谁呀、啊？哎，这谁呀、啊？好像在这里分享给大家，跟大家见面还不是很放得开。先用筷子把芝士丸表面裹上生粉。这个声音太甜美了，对不对？现在应该怎么说？先用筷子给芝士丸裹上生粉。先用筷子给芝士丸裹上生粉。放入蛋清里。均匀的放入蛋清儿。这样说起来，我可以做一期，把我第一期视频的素材，然后把声音给屏蔽掉，重新配音，文艺复兴。但不要把蛋黄也加进来，那样会导致粘度不够。差不多了吧？今天这期视频就到这里，非常欢迎，非常感谢，非常开心，牛老师来到了长沙，我们今天真的太开心了啊！感谢，谢谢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，拜拜。谢谢大姨，谢谢大姨的招待啊！还没看完。其实啊，采访完绵羊之后啊，我自己感触是挺深的。我作为全职的 UP 主啊，已经2年了。这2年呢，我从咖啡师变成一个 UP 主，虽然说工作的性质是完全不一样了，但是呢，我热爱的事情还是一直没有改变。从最开始做的一些干货，再到探店，从最开始说话的吞吞吐吐，连大姨有这么强足够动手能力，连大姨。
的现在越来越流畅，也算是迈出去自己的一步了。刚开始呢，大家都叫我牛老师，其实我也不是什么老师啊，我甚至还是一个没有任何证书的一个野生的咖啡师。那我只是把自己的一些经验分享给大家，就像是绵羊说的，你们虽然是观众，但是呢，就像是自己的好朋友一样，从陌生到熟悉，再从熟悉到成为习惯。我也会分享自己的一些爱好，表达一下自己的观点，表现出自己的幽默等等。因为呢，我们的生活中啊，不单单是只有咖啡，我们的生活呢是丰富多彩的，五彩斑斓的。所以说呢，我也希望把更多的咖啡之外的东西分享给大家。那我为什么要成为一个 UP 主啊？采访完了绵羊之后啊，我自己心里边有了一个答案。节目的最后，希望大家支持一下我们的内容，咖啡不较真儿，一口就入魂儿。我是你们的小刘，我们下期见 ，Cheers。